陈乔恩曾经在微博上晒出了一张与父亲和谐的照片，乔恩白白的大牙齿依旧还在，爱笑的女孩运气不会太差哟。郑爽在机场候机的时候与父亲穿着妇女装，但是年轻的父亲与郑爽就像亲兄妹一样，小爽的表情实在是太迷人了。范冰冰气质不用说，颜值更不用说了，在录音棚和父亲在唱歌，范冰冰的父亲一点也看不出老的痕迹，与范冰冰站在一起就像一对恋人。 Baby 虽然生了孩子，但是青春样貌依在，不丢一点风貌。合影中的 Baby 调皮卖萌，可是小编第一眼看到 Baby 父母有点像张歆艺和乔任梁，但是也是老年版的啦。李冰冰女神在大桥上白色的风衣与父亲合影，在父亲旁少女心爆棚，李冰冰父亲也是个童心未泯啊，面对镜头淡定地吃着冰淇淋。